大家好，我是冠利机械总经理黄仲玲。冠利机械是一间工具机的设备商，我们主要应用领域在金属加工业。在 ESG 相当看重的年代，我们自诩为环保小尖兵，以环境友好为出发点。女生在机械领域是小众，也是让人比较印象深刻的。人生的故事往往从一个小地方萌芽成一辈子重要的里程碑。从接触工具机污染防治设备开始，我发现有许多人因为工作环境而身体健康遭受到波及。透过我们小小的设备，有效改善工厂的污染。我们尽可能做到无耗材，一次性购入，可以永久使用。由于本身是母亲的角色，我们身为家长，一定会希望给下一代有好的生存环境。我如果可以把设备用亲民的价格导入到每一个工厂，除了可以成为公司营运的基础之外，也可以为我们的小孩、自己身处的环境、地球尽一份心力。